内熊熊大火伴随阵阵黑烟不断窜烧，这中火不太规则，看起来很像油。目击者点出关键，像是有人故意纵火，而且起火点还不止这一处。你平常讲者，你平常来会无点小小物件？警消获报后赶紧布起水线灌救，但起火点越来越多，让消防队员越看越不对劲。民警走进墓园中搜索，发现一名男子躲藏在墓地内，相当可疑，立刻上前拦查。出来了，你出来搞大事。警方要带纵火男回派出所，但他就是不肯乖乖配合。消防队员扑灭火势后，大片墓地已经被烧得一片焦黑，幸好当时现场没有其他民众，才没有发生伤亡意外。墓园纵火事件发生在台南市学甲区的顶洲公墓，55岁的郭姓男子20号下午疑似要清扫家族墓地，因此先放火烧野草，没想到火势却一发不可收拾。而当他到另一处家族墓地要二度纵火时，当场被远景逮个正着。警方到场后，除立即通知消防人员外，亦发现周边竟有多处火源，研判该起火警案为人为纵火。郭姓男子扫墓想要清除杂草，但是用错方法，这下不仅让消防队员忙着灭火疲于奔命，最后还让自己吃上刑责。镜新闻洪瑞李黄义轩采访报道。立刻下载镜新闻 App， 一手掌握新闻时事，尽善尽美，尽好新闻。